还有那个手动开关吗？你那个它没中，没有那个嘛，没有这个顶环它咋看？还有目前应该是先修复旧的手把，新的它还没开始生产。我是这样想的，不然它怎么可能不要顶环啊？它这个，它这个地方。一般看不啊。哎，这个方向它指的，你这画面能点高。没好，怎么风大了？风到这是。这个点。那个还不留钱呢？不好看，漏漏。当然有钱有钱的。